我今天开始发烧了，早上全身肌肉酸痛，感觉每一块肌肉都在痛。刚刚给自己量了体温，也还有38.5度，然后我还喉咙疼的就想不停的喝水，连咽口水都疼，还咳嗽。我的核酸呢？我的核酸却是阴性的。今天早上我给自己测了2次抗原，也全部都是阴性的。这个世界上除了新冠病毒之外，还有一种病毒叫流感病毒。现在我躲在厕所里面录这个视频，是因为觉得为什么我所有的症状都有了，却不是一个阳性患者呢？我现在手上买不到药，还剩4颗泰诺，我是吃还是不吃呢？刚刚在淘宝上，在药店全部逛了一遍，所有的退烧药都买不到了。我觉得很神奇，别人都是无症状的阳性患者，而我是有症状的阴性患者，是不是觉得挺搞笑的？我的声音也因为一直咳嗽，现在变得有点沙哑。本人 UP 主坐标上海，不具有整个上海的代表性，仅是我个人的